张盘指导长，张盘指导房，张球曲远高，高远曲球，张。好了，想来我们今天是要说有关戏曲的主题了。一样的，我们不会在节日当日说节日啊，元旦节啊，说元旦，其实在前几天我就有这集的发想了。说元旦会想到什么呢？我就想到击鼓骂曹，说的是祢衡骂曹操啊。祢衡号称隐士啊，汉末隐士中的顶流人物就是诸葛亮的帮人啊，但他们不是真隐士啊。那真隐士是什么呢？这就是我当时的思路过程，中间当然还有一些枝微末节了。首先讲哦，击鼓骂曹跟元旦什么关系啊？记得吗？京剧击鼓骂曹中祢衡这么唱啊：元旦节这个不想照，假装疯魔骂奸曹。元旦节与这个不想照，假装疯魔骂奸曹。我头一次听击鼓骂曹，想不起来是什么时候了，大概是高中大学之际，那时候非常迷了，懂得不多，所以对戏曲的印象都以第一出为准。好比说我看空城计，诸葛亮就是马连良，三家店秦叔宝就是耿其昌啊，苏武龙单雄信就是方荣祥，华龙道曹操就是袁世凯。依次由第一印象往后的口味就养成了。我看击鼓骂曹中祢衡就是张克，张克是我非常喜欢的京剧老生啊。有个往事哦，当年我看电影《梅兰芳》，当然了，这部电影分前后半，我后来只看前半了啊，细节我不说了哈。这前半哦，我看了不下十次，总觉得这电影中的老生配唱唱得真好啊。说是配唱，当然不是电影演员真唱啊，演员只是配像。后来才知道，配老生的是张克，难怪听得特别熟悉了，一时间没认出来。但你要一说，就会知道了。说多了。击鼓骂曹这段是本于《三国演义》中祢正平裸衣骂贼，祢衡字正平。我们先说戏里啊，正是祢衡因好友孔融推荐，投入曹操帐下。祢衡有才华，也是个狂生，本就唾弃曹操这个奸贼啊。曹操就被祢衡当面怼过，不过曹操身居高位，当时要因为几句话就整死这个后生，也说不过去了。虽然这种话放到南北朝是不适用的，但他是曹操，他还是曹操，要有个爱才的形象，就让祢衡去做个下官鼓使，在酒席间助兴，专司打鼓的。祢衡也懂啊，他是祢衡，这种鸟气他能受吗？心里那种阻拦输出早已腹稿了。明日是元旦节，祢衡也准备了比长沙臭豆腐还臭的新春贺词，来爆喷朝堂上这一帮衣冠禽兽，给你们贺个新年。所以才有前面那一幕，祢衡隔日赴宴。只在堂下，他入不了座，看群臣祝贺曹操，无自己一席之地，眼下观他人如土猪瓦狗。祢衡想起今日汉室衰微，奸臣当道，妖魔蓬荜，不禁感叹：自高祖开国以来，楚汉相争动相刀，高祖咸阳登大宝，一统山河热唐尧，到如今出了个奸曹操，上欺天子，下压群僚，有心替祖爷把贼扫，手中缺少杀人刀。戏里面这段唱得真好，戏词真是感人。堂下祢衡正唱，堂上群僚举杯宴饮。这种对比哦，这里我们能看到什么呢？分几个层级哦。当时曹营中称忠臣的，一荀令君荀彧嘛，一生都是汉臣，辅佐曹操不假。但当曹操有自立的野心，荀彧就不合作了，也因此而死哦。第二等，张辽张文远，他本是吕布宿将，会吕布虎扑白门楼，张辽本愿就义啊，然关羽求情，张辽得以不死，复报曹操再造之恩，也与关羽成为知交啊。这是二等人啊，谁对他好他就跟谁，家国大义不要跟他说了。当见祢衡大骂曹操，第一个起身要杀祢衡的也是张辽，正是这么唱：听他言来心头恼，日马丞相会哪条，善使秦风是了笑。第三种人啊，孔北海孔融啊，孔融与祢衡是忘年交，互称夫子颜回，可谓商业尬吹的始祖啊。当然了、啊，他们都是有才能的，但不要忘了，孔融当时也是以嘴炮闻名的，从小就嘴炮，以神童佳话传世。有一次，长辈对小孔融说：“你小时了了，大未必佳。”孔融就回嘴了：“想君小时。”必当了了，这真是灵魂拷问啊！
你看啊，这就是成功版的祢衡啊，两人算是遇上了嘴炮之音啊。那说祢衡有什么战绩呢？可以说远超恐龙啊。我们正史演义都一起讲，因为他们都是有出处的了。说击鼓骂曹前，祢衡应孔融推荐来到曹操处报道，曹操很是高兴啊，让帐下文武都来迎接见见祢衡。吼，祢衡看到这场面啊，嘴炮灵魂蠢蠢欲动，心中的输出早已酝酿，未待施礼打点，祢衡撩起袍带，上前竹牌未落，口先开，我看荀彧长得好，抱伤脚尾吃到饱，小老荀攸守墓带孝，程昱守城闭关，吴良覆灭把人考，郭嘉念白词，张辽抄金鼓，许褚牧牛马，还有呢，乐进李典与吕虔，皆是鲁布武伯众立曹，满宠于俊纳徐晃，尽是公班土狗当奴婢。祢衡越走越近，越走越近，到了曹操跟前，看看左右，还不敢喷曹操，只得拿他身边最近的二人说事：夏侯惇名目千里眼，曹子孝守财富家翁，附送匾额，一团和气。你们都是一伙的，物以类聚。就这样啊，前辈好友孔融不敢做的事，他做了。哎，你说啊，祢衡是不是有病啊？见人就喷啊？我看不是啊，这我很有经验，也有见识过，也有见解啦。你们看，满座的人都骂了一遍，是不是少一个人？曹操啊，很明显嘛。这时候祢衡很清楚，什么人他不能碰。直到元旦节，祢衡终于发作了。他本着我以嘴炮闻名啊，至今无事，平步青云，还能逞口舌之快，这样的人，我可以说很常见啊。别说台面上，朋友间也有，就连我自己曾经也是啊。你说他们真有病，或说有什么雅症吗？绝对不是嘛，因为哦，一旦到了有能力物理治疗他们的人身边，他们是绝对不敢的。有病还能分场合啊？有病还能认清楚谁拳头大吗？或许有吧。哦，一样的，孔融后来也因为嘴炮而一门遭祸，喷到曹操受不了了，拿他来开刀了。他家里小儿也遗传了祖安基因。当孔融问罪，只在我一人，全家能否得免？不料小儿说了：“弃见覆巢之下，复有完卵乎？”啊，也是个神童了。一句话，因为这一句话，全家都被收了。这是孔融的结局呢。那祢衡呢？只见堂下曹丽不断欺侮祢衡，笑他破落，骂他竖子鼻骨，你这种人也配？呸！接着名场面就来了。你们笑我破衣烂衫，骂我出身卑微低贱，好好，那我们就回到人的本源。我出生时赤条条来到人间，那时候人都一样，没有富贵，没有功名。我们今天只论理，只讲大义，我就把衣服脱光了，这么唱：赤身怒体成英豪，怒气不息往上跑。当然了，也有流派这样唱啊：脱去烂衫白白腰，大作大闹往上啊跑。堂下棋牌高喊一声呆，拦住了祢衡啊。往上跑不是堂上礼兵裸奔啊，而是要尽一己职责嘛。你曹操让我做鼓使，我就助兴打鼓啊。你们笑我混得差，那我就赤条条做个人，做一回人。于是裸衣击鼓的祢衡正式登场。传说祢衡击鼓，其容貌姿态甚是悲壮，感动了在场公卿，那正是古曲渔阳啊。不知道是不是与后来渔阳鼙鼓动地来有关系呢？其实在场的都知道祢衡有才名，会笑话他就是压压他的锐气，不是真心嘲笑他了。而祢衡为人就是那回事嘛，如果他嘴上积德，恐怕也就没那么多人知道他了，不过是汉末群贤名士浩瀚繁星中的一尘沙而已。以上故事我们杂罗的戏曲演绎与后汉书，而后汉书中有祢衡传，我们看原文哦，基本都有京剧击鼓骂曹的影子在了。祢衡是真嘴炮，只是正史中没喷那么多人，他只挑大人物喷了。像那演义说的曹营名将，他根本不屑一顾了。孔融确实是祢衡的好友，但同时期的好友还有杨修了。杨修的出身是可比汝南袁氏四世三公袁绍、袁术那种的红龙杨氏，差别在袁氏有兵权，割据一方，而那杨氏多在京师活动，路线不一样。啊，没有好坏啊，看出来了吗？祢衡无论嘴炮与交友，都只挑顶流了，他是有目的性的，所以我一向不认为祢衡是隐士，那只是个包袱皮啊。忘了说，孔融也是孔子二十代孙，累代沾缨，是有圣人血统的，他不可复制，无可取代，他这种朋友，祢衡还交定了。
可见祢衡的行为艺术就是他求出身的方法。后汉书中说了，祢衡少有才辩而上气刚傲，号角石满屋啊，只一句话就把他说完了。史家看得很清楚了，不讲他的出身学缘，只说这个人好嘴好斗。他是不如当时的豪望，出生即巅峰，但他是个聪明人，知道要交攀权贵，但不能太难看。因为这讲究名士气节的东汉社会，你拿名利当人生信仰是会直接射死的。所以祢衡见权贵有名节瑕疵就开口大骂，这都是祢衡的手段。说起来汉末还有隐士吗？真有吗？我们看当时一层一层看。前面说嘛，诸葛亮出自琅琊诸葛，也是世代官宦。这个家族分到他爸爸那代也是个郡城了。诸葛亮的爸爸早死了，就由叔父诸葛玄代搭。要说诸葛玄的发小是袁术，当时袁术在江表已然发达，就请当年的小伙伴来壮壮声势嘛。诸葛玄就因此当上豫章太守。这个场面是不是有点熟悉啊？袁术的兄弟袁绍也有个发小，那个人叫曹操。差别在哦，袁绍是庶出，曹操也是庶出，庶出的公子玩在一起啊，可见当时的公子社交圈也分三六九等。之后的事看得出来了，袁术始终看不起庶出的袁绍了。袁术又发达得很早，称霸江表，在他眼里是根本没有曹操的。所以结论是什么呢？论交友圈，诸葛玄就高于曹操了。就以那个时候来讲，所以诸葛亮根本不会是寒门布衣，什么躬耕南阳，他的上一代都结交权贵，兄与姐交往的都是江表名士。这个家族到诸葛亮这是发达的晚一点了，他在乡间不是，也就等同他在躬耕南阳。这就好比说了，我说我混得不怎样啊，在大厂等退休啊。小时候常开玩笑，我是夕阳产业搞印刷的，印钞票，五金行不好做啊，黄金白银真的很难做啊，差不多意思嘛。我说了你会当笑话，但诸葛亮说了。你就当真了，千万别这样啊！也好比前面说了，诸葛亮的好友崔州平，他才是公认的汉末隐士，他本人就是三公崔烈之子。所以说这些人的社交是不随便的，更何况汉末那个天灾岁月，这些人这些高门子弟要是真的布衣躬耕，假设他们真的会，那向天讨食还来不及，你哪来的读书啊？读书是当时除出身血统外的资本，识字是汉代为官的基本门槛，先是9000字，其次通经者可以为高官。所以纵观整个两汉，起初的文化水准是真的不高的。怎么说呢？经过焚书坑儒，书在西汉是罕见的东西，以至于皇帝诸侯都重金求索前代残篇，哪怕只言片语都如获至宝，观后世，整个汉文化的学术体系就从这个烟火废墟而来。从这些残破化腐朽为神奇，下笔数十万年，就是汉代大儒干的事，形成名门独有的经学已传家了，这可是财富密码哦，会开门拱手相让嘛。所以这就是当时名士社交的根源，我们互通有无，都是利益，这些人就没有真正意义的布衣隐士，要说有也是少数了，别拿那种来说了。好比说崔州平的邻居徐庶，书上说出身寒门单家，徐庶是真正的寒门，这段记载说他出身单家，被后世误读为善，就以为他本姓善，而徐庶的本名是福，演义中说他叫善福，根源于此，本来是说他比寒门还寒，没有亲戚旁支，单家只有他一家。另一个人，王平，蜀汉名将，他人生的高光时刻就是街亭救马谡，后又与马岱共讨魏延，这看似是蜀汉后期的擎天柱，实际上书中这么说王平，平生长戎旅，手不能书，说是不过识字，就是说王平在军队里长大，不会写字，识的字也很少，然而他在军中读书的方法就是请人给他说书，读给他听，而他本人也颇有心得，听完嘛也能说出点东西，是不是有点熟悉啦？换到现代，王平可能是耳机系只听不看的油管粉。话说到这，汉代人必读的史书是什么呢？我们别拿那些高端人物看，拿最低的才能知道标准是什么。再有请文盲名将王平来说事，他请人读的是什么？书中说，使人读《史》《汉》《诸暨传》《听之》，第一是《史记》，而后才是《汉书》。汉书也多有参照《史记》之处，连文盲都知道要读《史记》，可见，汉末虽然有如王允这等人物看不起《史记》，但《史记》还是很流行的。
实际要紧的是纪传体，是拿人来说事。那列传中第一人是谁？是伯夷列传，影视中的始祖。在司马迁的价值观里，伯夷排的是最前的，其次才是实用主义的管仲与晏婴，第三老子韩非。这点就很和汉初的黄老无为主义与强汉时代的法家霸道。再次兵家的孙子吴起。那请问啊，孔子儒家排第几呢？在第七啊。那看起来司马迁很清楚汉代的真实国策了，儒家只是皮，根源是道与法了，但精神上他最推崇的还是结行超义的隐士伯夷啊。要知道伯夷叔齐可是亡国丧家以至于饿死的一对兄弟啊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呢？是为什么呢？这就是贯穿两汉的价值观逐渐风尚，以至于后来的魏晋名士流行风流不羁，斥财富为阿堵物，连口说钱这个字都觉得脏，要以阿堵为代之啊。这种行为艺术推导根源就要到汉末，庙堂之上朽木为官，殿壁之间禽兽食禄。我就不当官，当官很羞耻，但一面要标榜身价，名士间就抱团互吹，号称隐士。以上结论，那有没有真正的隐士？在史书中只有只言片语，连名字都没有了。说起来，史家也记录过这些人物的身影，在汉末桓帝时代，在乡间曾出现如扫地僧般的人物，都在《后汉书》中。其一，汉阴老妇，他见天子仪仗如无物，尚书郎张温上前相问，只能愧而拜服。其二，陈留老妇，他不知何许人也，出现时就悲叹那些对时事百无一能而抱头痛哭的高官，其后莫知所终。这些真正的隐士有记录的，连骂也不骂了，独善其身，视若无睹。故事最后所说几股骂曹的弥痕，离开曹操后那一套再拿到了名士遍布的江表，他一眼就被看穿了，这里可是隐士遍布的乱世安全屋，你弥痕算什么呢？像旧戏重演的弥痕就被人给杀了，年26岁，看起来不太高端啊。以上。